大家好呀！今天的天气非常的好，我们的春天也是终于来了。今天呢，我要去这个植物园看一下现在植物园的春景如何。我们是从西郊线的起始站八沟坐车到植物园，总共是4站，大概也就20分钟的时间。沿途的风景非常的漂亮。西郊线的起始站呢是八沟，我们就是从这一站上的车。我们出门的时候已经是下午了，车上的人并不是特别的多。窗外的风景真的特别好，尤其天气很好的情况下。他们把车的玻璃也擦得很干净，可以方便我们观赏风景。欢迎您再次乘坐北京有轨电车西郊线，有一种很惬意的乡野小镇的感觉。这条线不长，只有6站，但是很值得来体验一下。面前这个就是西山了，去往香山公园的话，坐这条线到最后一站下车就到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在也是到了哈。今天风挺大的，但是天气非常的好，阳光超级充足，来的人还是挺多的。这个植物园的全价票呢是5块钱一个人，然后老人小孩应该是半价2块5。这个价格反正挺性价比超高，因为植物园里面的真的非常非常的漂亮。现在可能还是有一点早啊，并不是所有的花都开了，然后有的树还是秃的，可以看到。但是这里头已经很漂亮了。现在这个时间迎春花是开的最好的。这个对面就是香山了，应该是北京最著名的山了吧？我们去徒步也经常爬。哇，风好大，风太大了。北京的春天，北京的春天就是这样。这时候老舍应该是出场了。啊，好大风啊！我的头发已经吹得完全没有形了。北京的春天是真的风大，不过风景是真的好，真的很漂亮。哎，这里有一个小小的游园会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别人都买不到的。小时候好像玩过。这是12生肖吗？对，有生肖有别的。还有白菜。小时候好像玩过。这个工艺好好的，你就留着这就行了，哪儿还都买不到我这东西，独一份穿过。什么工艺呀？北京料器。哦。这是80年代出口创汇的东西呢。兔兔去哪了？兔子，这不是小孩兔吗？是小的。小的这不是小孩兔吗？对，都可以。我喜欢这白菜。都可以。这白菜怎么卖啊？哪个？那个是79。哇，这么贵！白菜是我自己做的。那个吗？一本儿。这是真的假的呀？真的蝴蝶？啊，我知道我在香山买过，好像。那个颐和园也可以买。哎，这有条蛇哎，这蝴蝶是真的吗？对，都是真的。哇。真蝴蝶做的标本。哇。喜欢哪个可以拿下来给你看。哎，那个黄的我想看一下。哎，这个好好看啊！哦，天哪，这是真的吗？对，这些都是真的昆虫做的。哦，天哪！小时候不在那个颐和园门口，或者是去长城或者哪儿，不是10块钱一本吗？还是5块钱一本？我好害怕这种。你可以拿起来看看，反正你拿。我不敢。我会做噩梦。不行，这个我有点怕，但应该有人喜欢。这是。这是独角仙。哦，对对对。日本漫画里有名的。上面还有小水蛇。这是真蛇啊？对，真的。啊。这个是它的骨头。我天哪！然后上面还有包装好的，这种比较好看。哦，天哪！我有点不敢养这个东西。哇，好看，但是我有点怕。谢谢。农业大学硕博团队创新创业产品，这什么东西？蜂蜜啊？它尝一下，打个羽毛。白色的。
这个是椴树蜜，像你们有洋槐的，因为那洋槐它是个中可以描述下去，像玄酒一样的，这个好吃。哎，好吃好吃。方便活。然后这个是曲蜂蜜的话，就是把那个哎，这个好吃。苹果这个呢？苹果蜜比较贵，苹果蜜要它就是要为90多餐，因为它的花期短。啊，我尝一下这个。但跟嚼口香糖一样没有味道。而且苹果蜜市面上也比较少见。我是没见过，但我很喜欢苹果的味道。对对对，苹果的味道大家。买了一瓶那个枣花蜜，一瓶苹果蜜，都还挺好吃的。他们是有线上店铺的，叫什么？叫中农寻蜜人生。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去买一瓶试试。这棵开得好好啊，这个是紫叶李。好漂亮，这个应该是桃花了，这应该没错了。我没买。太好看了，天气好好。太好看了，这都已经全部盛开了。大家要看的话，可能就这1-2周来吧。再过一段时间，可能就已经要掉了。大家一定要抓紧时间来啊！真的好好看。走下去呗，瞎逛呗，瞎逛呗。这真的完全不用特意去找什么风景，每一个地方都很漂亮，太好看了，这就是春天啊！还有花吧？这是东京的樱花。这里有一个小花园。哎，他们这个呢？这个是草莓，虽然感觉好像有点蔫了。啊，这是可以买的一些多肉。种子都是10块1箱。前面这一片就是香山了，啊，应该是西山。西山是一整片，香山是其中一座。哎，那里有一只三花猫啊，好胖好大。哎呀，这个小猫咪好胖呀！哎呀，它晒起太阳了，好可爱。去樱桃沟了。这景色太绝了。现在到了这个卧佛寺了，卧佛寺就在植物园里面。这个就是卧佛寺了。我还挺喜欢来逛寺庙的，每次来都有一种被佛祖保佑了的安心感。他们吃的好肥呀！这棵树有1300年。哇！好大。
好好看。这条去往樱桃沟的河边栈道开满了桃花，超级好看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季节来植物园是最舒服的，因为到了夏天的时候，尤其是这种河边，虫子特别的多，小飞虫很多。对不起啊，大家。这个是美人梅，这是梅花。我刚刚一直说是桃花，感觉很像啊。这个呢，这个花这是叫毛樱桃，所以这叫樱桃沟。现在这里的树都还没有发芽，夏天的时候这里很漂亮，天然的氧吧，很舒服，心旷神怡。现在也是坐下了，找了一个地方喝茶。这可不是个一般的地方，闻闻这1800年的。哇，真假的？什么叫真假？我朋友专门，人家是专门去给我拿的叶子，什么都没加过，就晾干给他拿回来的。因为这个树是你去看，我给你发的那个简介，是不让进的，是咱们邮票上的那个，就专门给他出了一款邮票。白茶是吧？普洱古树，它叫混合古树，好像2000多3000，他给我的便宜，他拿外面卖要卖个6、7千。浅尝一下。掰一下，掰下来。这是不是太多了？好香啊！还要掰。你闻闻人家这个。哦，好香啊！你闻这个10年的，这可是赛黄金呐，这是。还要给你们10年陈皮啊，10年。不是10年陈皮赛黄金。你这带货呢？确实比黄金要贵啊，这个。好啦，我们现在也是品完我们的茶了，现在有点冷了，太阳马上下山了，准备走了。今天的踏春之旅就到这里啦，拜拜啦。